各位大家好，现在为你介绍一个 AirMore APP 的操作应用。这是一个非常优雅的 APP， 它可以适用于 Android 还有 iOS 两种系统。现在我们以 Android 来做示范，建议你使用版本 5.0 以上的 Android 手机，那么你就会使用它的无线投影功能。首先，开启我们的 AirMore 的网站，当然，现场必须有一个手机、一台笔电以及一个无线 AP， 在同一个网段上，它就可以实现这功能。现在我们执行 AirMore APP， 手机会出现 APP， 点选扫描连接，扫描笔电上的一个 QR code， 扫描完成不到几秒钟，它会在手机上出现请求连接的一个选项，我们按接受。接着，我们荧幕上会出现我们手机的详细状况，包括它的手机型号、电量、解析度等等。如果你想要看更详细的资讯，可以点选详细资讯。现在我们会介绍左边的功能选项。首先，下面工具列，你会看到这是额外下载的一些功能。这个如图所示，我们点击下去之后，它会连接到 AirMore 的网站，下载相关应用的一个程式，这个我们就不介绍了。左上角还有图片，它将手机里面的各种档案按图片、音乐、影片做分类。我们点击图片，还自动搜寻，非常方便。我们点击音乐选项，我们会直接在电脑上播放它的音乐。此时手机是不是很像一个无线 AP 呢？跟着是无线 NAS 呢？一个无线的一个网络硬碟。接着我们再播放影片，具有声音播放，也可以放大显示。以上的影片是在逢甲大学的夜市里面有个 VR 装置，它必须收费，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去玩玩看。回到前面之后，你会发现这个小图跟刚才左边的选项是一样的。我们可以点击联络人，我们可以在上面直接做编辑选项等等，这个我们就不做示范了。还有个简讯功能，如果你嫌手机的点击很麻烦的话，那么我们可以直接利用电脑来打简讯，有了电脑的一个键盘，输入会方便许多。左下角一个应用功能，我觉得也非常好用。点击下去，它会直接搜索手机所有的一个 APK 程式。我们可以点击2下即可将手机的 APP 下载到电脑里面。对我们备份手机 APP 是个非常好用的功能。最后，我们查看文件的方式，可能我的手机并没有相对的文件，不过它好像档案总管一样，可以开启手机里面的一个记忆体。这边手机的记忆体相当于电脑硬碟，可以存放资料。我们长按相本的资料夹，我们可以对在手机荧幕上，可以将它删除。我们利用笔电的键盘滑鼠来对手机的一个资料来做一个处理，甚至我们可以直接点击下载。以上照片就是我们从手机上下载的一个照片，或者说我们可以把电脑的文件上传到手机里面也可以。
感觉是非常的快速。接着我们来另外介绍一个非常好使用的功能，就是手机萤幕的操作示范。点击左上角的一个三角形图示，这时候你的手机萤幕会出现要立即开始的一个确认选项。我们点击立即开始，这时候电脑萤幕上会出现一个手机的萤幕。萤幕上显示跟手机是联动的。我们先来看看图片的显示。你若觉得图片太小时，我们可以将手机横放，再点击萤幕上方的一个全萤幕显示，接着手机的图片就可以正确显示在我们的笔电上，而笔电界的单枪就可以直接无线投影到单枪上，来方便学生的观看。接着，我们再为你示范 YouTube 的一个 VR 的功能。我们点击 YouTube APP， 我们任意点选一段影片，先将它放大，点击播放。当 YouTube APP 点击播放时，才会出现卡通的选项。点击影片。右上角出现3个点点，这时会出现卡通的一个图示，点击下去。这时候，萤幕会显示左右2个具有视差影像，可以点击全幕显示。当使用者观看卡通 VR 虚拟影像时，而周遭同学或是围观者可以看到观看 VR 的一个画面状态。以上是 YouTube APP 的一个操作示范。接着，我们再为你示范一个很好用的功能，那么就是实物投影机。我们点击任何一个相机的 APP， 一样该改横向全幕显示。因为手机的本身具有自动对焦功能，当你的手机相机越好，那么呈现的画质也就相对的更好，甚至可以直接对手机做操作，也不影响我们的一个操作显示。以上图片就是刚才利用手机相机所拍的照片。我们对手机上任何一个 APP 的操作示范，可以藉由这个 Air Mode 来让周遭同学来观看，这是非常好用的功能。最后，我们来示范 QR Code 操作说明。点击 Quick Mark 的一个 APP。对准有关任何一个2维条码，我们全幕操作可以观看手机对准2维条码的一个整个过程以及最后结果，这对教学是非常有用的。以上就是我的一个操作说明。如果你的笔真的配 OOCAM 的话，那么就可以将整个操作示范就录影软体把它录影下来。而这段影片就是结合手机 Air Mode 的 APP 还有笔电这张 OOCAM 所录制拍摄的结果。希望你会喜欢。